Hello， 大家好，我是 David。 那今天要来分享的是租借活动场地的流程以及注意事项。那这边以我自己在共同工作空间工作两年多来的经验来跟大家做分享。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吧， Go Go Go。 这边先说明一下，我这里的活动场地指的是室内的演讲或是课程的那种活动场地，那就不包含户外的场地了。因为我先前工作的地方啊，接触最多的还是以室内的场地为主，那会跟户外的活动场地性质有点不太一样，因此这边就暂时不做介绍了。那首先究竟要如何租借活动场地呢？其实最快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找身边认识的朋友来问就好。不过如果你身边的人刚好都没什么经验的话，那就是直接从网络上搜寻也可以。那一般我们在网络上搜寻的话，可以直接在 Google 上面输入租借活动场地，或者是在 Google Map 上输入活动场地，那这两个都可以找到很多的资讯。而除了以上两种最基本的做法之外，这边额外分享一个，台湾目前有一个是专门做场地出租的网络平台，叫做 Pick One。很多场地主都会把自己想出租的场地刊登在上面，有点类似房东将租屋资讯刊登在591上面那样。因此在 Pick One 上面找场地是一个很方便的做法哦。那不管你是用哪一种方式在网络上找场地，主要需要注意的资讯会有三样，一个是场地的照片，也就是场地长什么样子，再来是空间的大小，也就是说可以容纳的人数有多少，那最后就是价位。这三项是一开始最需要注意的东西，因为只要其中一样如果不符合你的需求，你应该就是不会去选那个场地了。当然还有地点也是需要注意的，不过基本上啊，我觉得交通还算方便的地方都还算是可以接受的。而在这个寻找的过程之中啊，如果你有看到觉得还不错的场地，其实就可以先打电话去问，因为场地这种东西跟我们的地球一样，就只会有一个。那加上如果是办活动的话，大家办活动的日期可能都会差不多，像是特殊节日，例如圣诞节之前，就是这个月，其实就会有很多人在办活动。那假如说是国定假日的当天，这个就不会有人。就不太会有人去办活动，那因此需要先确认你要租借的场地，租借的当天还有没有空，如果没有空的话，那你也是没办法在那边办活动的，只能继续找别的场地，所以这就是一开始比较需要注意的部分。再来，如果场地还有空，就可以接着询问报价的部分，那这边主要就看你的预算落在哪边，虽然场地有的贵有的便宜，不过就跟上面说的一样，假如你刚好办活动的时间是非常冷门的时段，例如礼拜天的晚上，或是平日的白天，甚至是连假的时候，通常这种时间啊，对场地方来说，场地空也是空在那边，不如多租出去，还能多少补贴一下，而且还能带一些人流进来，因此是非常有机会能够谈到相对便宜的价格的。那到了现场之后啊，主要依据你的活动类型和内容来决定你要留意的项目。那我这边先简单将活动分为三种比较常见的类型，分别是演讲活动、课程活动跟派对活动。首先是演讲活动要注意的地方，例如台下每个人的位置、看向台上讲台及投影幕的视线是否清楚，因为这是对于观众来说比较重要的部分。那以及台下的每个位置，听喇叭的声音是否清楚。而对于主办方来说，现场的麦克风有几支也需要确认，因为有可能是一次访谈或是对谈的活动形式，可能同时会有四五个人都是在台上要讲话，那基本上每个人手里都最好先能拿着一支麦克风，这样就可以方便他们随时都可以讲话。再来还有要注意像是荧幕的投影方式，因为有的场地它是用投影机，有的是用电视墙，那这部分对于简报的呈现会有点不同的差异。那最后还有需要像是注意说像是出入座位的动线啊、厕所的数量，还有附近的停车场位置，还有交通方式等等，都需要稍微的再留意一下，还有没有什么比较特殊的问题要注意。那课程活动的部分基本上也和演讲类的活动差不多，只是需要额外注意像是操作数是否足够，因为有的课程可能是需要搭配笔电来做现场操作的，另外还有无线网络的稳定性。假如我要直播的话，最好是能有实体的网路孔，然后网速至少保持在40Mbps以上，那比较不容易出问题。最后是派对活动要注意的地方，这边指的是那种高音量或是比较动态的活动，通常这类的活动需求啊，只要很嗨然后很热闹，所以要注意场地啊，它在音量上会不会有所限制，像是会不会吵到附近的邻居，例如左边邻居。
那这类的活动啊，通常还需要注意要有比较好的喇叭，才不会有观众的声音比喇叭的声音还要大声的尴尬情况。最后啊，还有场地的灯光跟进出口的动线，这些都是派对类活动比较需要留意的地方。现场该注意的都有留意，确定没问题之后，再来就是确认价格和支付定金了。那先付定金的目的是为了避免场地被其他人租走，每个场地的保留规则各有不同，定金的比例也是有所不同，但其实都大同小异。像是有的可能是免费保留三天，有的则是在约定的日期完成付款即可。定金的部分，有的是先付全额，那有的是只要付一半。那总之大原则都是先付钱的人就可以先保留场地，因此只要双方谈好什么时候能付钱，基本上就没问题了。而最后确认价格的部分啊，就是变化比较多的地方了。主要的重点在于资源交换。假如你是媒体业的话，就可以用曝光和流量来做交换，因为媒体本身的曝光量是很大的。那其他行业像是，如果你的活动内容是比较特别、比较特殊的，像是有政府高官要来，比如说总统要来好了，那就会有媒体也跟着跑来，那就是比较有利的资源。或者是说，如果你是新创圈的社群活动，你的客群可能同时也是场地方的潜在客群，那就有机会可以谈到专案的优惠价。那如果你是学生，很穷的话也不用担心，一样可以谈谈看。就是像是说，如果介绍其他同校啊、其他系的也来租借这个场地办活动的话，看能不能一起给予折扣优惠之类的。那其实总归来说，就是看你那边有没有场地方想要的资源。那有的话，其实都有可以谈的空间哦。那以上就是把租借场地的整个流程跟大致要注意的事项分享给各位。那我们这边来简单回顾一下全部的流程吧。首先是看场地的照片，然后确认空间大小和人数，然后跟就是询问价格的区间，然后再来就是打电话询问日期、时段、什么还有空位，接着就可以预约场刊了。现场确认都没问题之后，就可以讨论价格，那最后就是来到付定金来完成场地的保留了。那以上这些都是最基本的概念，之后还会继续分享更细节的内容给大家。假如说你对租借场地啊还有任何问题想问的话，也都可以在下方留言给我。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